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东哥。今天要干一件大事啊，先吃点这个早餐，然后一会儿出发。走。OK，我们到了。我现在在这个摄影工作室啊，这个是咱们的摄影师，然后一会儿咱们准备化个妆，然后出去拍外景啊。对对对。